神，但是我有幸能够在各位这么资优这么资深的一个领导者各位的前面做这样子一个分享。首先呢我自我介绍，我叫邱嘉玲，我来自于屏东屏东的长治乡。但是我今天刚刚有看到了，我参插一下我们的任科执行总监，因为他的太太是我以前仁爱医院的同事，她是一位营养师。但是我为什么要特别的这样参插的讲的这一段？因为真的我在生活馆几乎真的10趟里面大概有7趟，真的高达到7趟有碰到我们的露露老师他对我的那个讲到说他这20几年来经营美乐家的一个经营理念跟持续性的收入，确确实实是因为这一点打动了我的心真的是打动了我的心。那我要这样子讲，我使用美乐家的产品真的是爱用者，我非常非常的喜欢。我用了20年，包含我今天带的包包，我也不小心那天拿到我这个包包，也很久不要带了，结果那天我带过了，就昨天，我们因为昨天那个我有一个伙伴是27号的时候加入的，但是等到他通过的时候，他说这个月是可以购买产品的，恭喜我。但是问题我们屏东是正好是休息嘛，所以我也一方面。就是2个因素，我就帮他，本来是要直接带这位客户过来我们的旗舰馆直接购买产品，但是呢因为我要去协助我们的静文我们也是我们体系里面的所以我们就来到这边，所以昨天也有一些参差到有一些进度上的这个批单的问题。所以我也非常的感谢我们这边算经理吧，海公关经理的一个协助，让我非常的顺利的帮我们的这个客户购买了55点，因为上个月就是0元，我觉得真的我进来美乐家5月16日进来就是正式的去了解到美乐家，我成为美乐家的一个消费商过去呢，虽然20年的爱用者，非常的喜欢，但是我完全不了解美乐家的制度，没有人跟我分享过也没有人知道说，我也是很喜欢赚钱的，因为我对赚钱非常的有兴趣从事护理工作当然，医院结束了医院的工作之后，我就从事保险业，一直到现在。那沿着这几年呢，我从事保险业也是大概也是差不多20年的时间。但是这后面这3年的时间，接近4年的时间，我从事我几乎这是只有单一个商品，就是月配洗的商品。那也因为这个商品，我连续3年都是 MDRT 当然 MDRT 人家叫100万圆桌嘛，都要到国外去颁奖的我想这个就是当我设定了目标之后，我绝对是会往前那一样，从5月16日加入之后，我要重新的去了解，适度的去了解一下美乐家。我真的发现到说，怎么20年来没有人告诉我美乐家真的是这么优质的公司。我觉得我好像太慢认识它了，你知道吗？虽然这么早的时间去用了美乐家这么优质的产品，这么好的产品，那为什么这么好的公司，我竟然没有去选择到它？真的是太慢了。但是会不会慢？我觉得不慢，对不对？所以呢，我当下呢，就是可能跟我自己业务的关系也有关系因为我们业务单位就是会每一季每一年度它都有一个目标设定。那相对的在这里，我想应该是差不了多少，也一样当我的推荐人当然像就是范贵良范大哥，他是我的保父
当然我们最主要是我的团队里面，我们上面有好几位的指导老师对我真的是非常的照顾，也告诉我要怎么样子经营美乐家，美乐家是怎么样子的一间公司，我要怎么样子从零开始重新的去学习确实我当然这个因为疫情的因素，有很多的这个会议可能就没有开这些，但是呢，我们有什么？我们有听课件的那个就是反正就是云端那边，我就是这样子，几乎都天天，这个只要眼睛一睁开，我就开始听，不管有没有进度多少，我就是这样子的去学习，因为我经营的比人家更慢但是呢，我需要学习的比人家更多。我这个是我对我自己一个期许，因为我已经跟我周遭的朋友、好朋友，跟我的主管也跟他讲，我要经营一份能够让我有持续性收入的一份，因为这个对我来讲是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 Kevin 经理说只有给我7分钟的时间，所以我时间上我必须要控制。所以呢，我大致上我就是先把目标设定好，我在这段时间我要多久的时间我要完成我的目标。然后呢，我把我的焦点伙伴因为我的焦点伙伴几乎都是跟我同行嘛，都是说句实在也是我的 partner 当中的，所以当然我就跟他们分享到了说，因为我把就是大量的列名单，把这个名单呢给它区隔出来，哪些是消费者，消费者我要怎么去引导，让我的消费者也喜欢上美乐家的产品，也能够让他从一般的开架式的那个店那边买的这些的讲白一点，不知道安不安全的东西，转换一个更优质、更好的一个品牌，更有信用的，因为我有20年的使用的经历所以我这样子的一个分享可能也因为我的客户对我的信赖度，所以我在成交上是非常非常的容易成交。那当然，我也把这样子的一个经验也告诉了我的焦点伙伴让他们也是跟着我这样子带着他们跟着他们，大概会几乎我都是会陪同陪同1、2个复制，大约就是这样子因为现在LINE也非常的方便有任何一个讯息，有任何一个相关的资讯，我就是用LINE，真的现在的善用现在的工具可以帮助我们真的是做非常大的一个加分。然后呢，我也非常喜欢听的课件当中呢，像志明老师的分享还有那个郝东我们的那个企业总监他们的分享我都时常听的时候，我觉得真的很好。我就无论如何，我就会请我的焦点伙伴他们去听，听了之后还要怎么样互相的分享心得，看你有没有吸收到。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讲是一个助力那当然在这段时间呢，我也非常非常的明确的目标，因为为什么？因为我觉得美乐家公司真的呢，每一个月都有什么非常的惊喜，让不管是我们经营者，让我们的消费者也更加的惊喜。因为为什么？因为我发现真的美乐家公司它是以消费者为导向的一个公司，它把消费者当成是自己的宝贝一样，一样，就像我从事保险业，我的保护就是我的衣食父母，当然我要好好的照顾他，当然我要好好的为他怎么样子，对，关注到我的真的眼睛一睁开，我就是先看一下全球的一个整个趋势的一个发展，因为我们在做财经方面，所以在这个部分呢，同理心，我用同理心的方式，我怎么样子去对待我的保护，我怎么样子去经营我的保护，同样的一样，我用这样子的心态经营了美乐家。那我也是所谓的复制，我也是希望说，我因为目标非常的明确，因为每一个月，像这2个月11月份、12月份，我们的这个旅游的活动
所以我就带头，我就说我一定会先拿，最少我要先拿到那个门票嘛。所以我也推荐，应该是推荐是4位啦，但是有1位可能有因素没有办法啊，所以我推荐了3位啊。当然我也协助了我的所有的焦点的伙伴，想要去旅游的全部先报名，不管是怎么样报了名，接着下来一一的协助他们，直到昨天我过来这边的时候，我也每一个都打电话问，就是了解一下他详细的情形，有没有需要我去协助的啊？我是这个样子的，当然我在这边我是一个才刚刚进来的，算是小学生，那也不好意思哈，在各位老师的面前哈，真的还是需要学习，但是我真的是非常的感谢哈，非常的感谢今天当然带领我进来美乐家。还有指导的老师，我们的锦筹老师、志文老师，我们的瑞哲老师。那更要感谢的是我们的 Kevin 经理哈，能够给我这一次的机会上台这个练习让我有这样子的一个机会去练习。那当然，我目标是非常的明确，明年度的第1季我是一定要上资深总监。我是绝对是在明年的第1季，然后我也要协助我的伙伴一一的达到这样子的一个位阶，绝对这个是我们目标非常非常的明确，也不断的告诉我也告诉我的伙伴，在美乐家就不断的复制总监，就是不断的复制总监，但是你的总监数上来的时候，就是接着你的学习绝对是不可以中断。因为学习是很重要的，所以我很注重的就是一个所谓的，当然我们讲的行动力，行动力就是等于我的执行力，这一点，谢谢今天的分享，7分钟应该没有超过，再用了各位的。